關帝靈籤第97籤，買臣50富貴，貴庚上上50功名，心已灰。那知富貴逼人來，更行好事全方寸。壽比江陵為頂台，此籤功名晚成應在50以外。少壯時有志不遂，衰退後無以得來。是乃天數所定，言不可因此自足。須更力加培植，事事積德，處處全心。古稱現在之福如點燈，漸點漸消，積來之福如添油，越添越盛。由是增壽加祿，後福未艾。雖晚遇更勝少壯也。聖言不虛，信之保之。